这回拿上来的东西也漂亮，越来越漂亮，新粉彩啊。为什么说新粉彩呢？是因为这里有些彩在过去没有画的呀，精致啊。这镜头推上去啊，这小鸟给你满屏都非常精致。这是四十花鸟啊，四十花鸟啊，各种植物啊，有牡丹，有菊花啊，这鸟有长寿带鸟、长寿鸟啊。我们最后再给大家细致的讲。我们这一讲讲审美，审美是一个听着很枯燥的一个话题，我争取给你讲的特有意思。你说审美谁讲？老师一讲审美，大家睡觉是吧？一讲美学概论啊，完了不听了。那我们就讲讲，按俗了讲，让你能彻底听懂审美是怎么一回事。中国人的审美分四个层次啊，呈金字塔状，这是我归纳的，任何书上你都看不到。那么这四个层次是什么呢？就是越接近底层，欣赏的人越多，这最下面这一层叫艳俗。往上呢就少一半，叫含蓄啊，含蓄含蓄之美。再往上又少一半，叫矫情啊，矫情。什么叫矫情？一会儿我告诉你。再往上呢就进入了一个非常态，我们简单的说叫病态啊，它就是一个非常态。那么它就呈金字塔状。但是中国的这个大众审美一旦进入了这个非常态，进入这个病态状态呢，它会呈倒三角释放，呈沙漏状。这个很有意思。我们先讲最底层啊，艳俗啊，审美的第一个层面，艳俗。艳俗最直接的就是过去啊，这个喜庆日子穿的那衣服，结婚了红袄绿裤的是吧，上面全是大花，过去一结婚大红背面，上面俩大鸳鸯啊，这都是艳俗。艳俗呢当然也有高中低之分啊，你比如我们现在大家在看的这电视剧啊，基本上都是中间这一档的啊，你看的这个《甄嬛传》《芈月传》各种传啊，就你喜欢的啊，这全是艳俗啊。那么美剧里呢，它有些艳俗剧呢就算高点层次，比如你们知道的《纸牌屋》啊、《越剧》啊、《迷失》啊等等，这些都是高层次的艳俗。艳俗最容易迎合大众最浅显的审美啊，就是浅显的，这是一种大众文化啊。你比如好莱坞的大片基本上都是艳俗的，你甭管它啥题材啊，它就是艳俗的啊。你包括动画片啊，《功夫熊猫》啊，《疯狂动物城》，这些都是艳俗的表现。那你说那个变形金刚就不用说了。那么只有这种艳俗的审美能够迎合大众，所以你注意看啊，全国各地到处餐厅的装修都尽可能艳俗，要不然不显出那金碧辉煌就显得不高级啊，装得太雅致了，就落一词儿，什么词儿啊，叫装啊，一装完啊。我们瓷器中也有艳俗啊，啊，这就是艳俗。只有艳俗你才喜欢，你不要以为艳俗是个坏词儿哈。我们的国宝啊，故宫博物院乾隆的大慈母瓶，各色釉色，各种彩，各种釉色全在上的，好多种，我讲过，记载就两个，这故宫就这一个，那个你们去找去吧，这我2008年说的话，是吧？找了6年，找了7年，我想想7年，对不对？2015年找着了，那一个在哪儿呢？美国。结果找着一看，坏了，上面竟残，耳朵也伤了，口也伤了，身上还有裂纹。说残就残呗，它便宜点卖，结果就一卖，就这残的卖了多少钱呢？卖了1亿多。现在啊，有人上来就跟我说，我们那儿有6、7个呢啊，全国就俩呢，我这就6、7个，不新鲜，有的是。有人说我这不仅6、7个，我这还大小不一，一个比一个大，对不对？你想这事儿能真了吗？所有艺术都有一个通行的规律，记住了，都是由高雅向艳俗发展。为什么？大众化。所以大众审美必须具备一个无可争议的前提，叫理解。我必须理解它，我一看我明白了，你让我看不明白我就不看了。那么往上走一层审美啊，我们进入了含蓄。含蓄呢一听着就比艳俗高级，说这事儿表达含蓄高级，一说这是艳俗，听着就不够高级啊。含蓄是怎么表达呀？
我们直白露的表达说，哎呦，我得喜欢这女孩，上来说我爱你，这就艳俗了，啊，这就不含蓄了。过去我们年轻的时候也不好意思说，只好说我喜欢你，我喜欢你啊，这就是含蓄的表达，我爱你。说能不能再含蓄点呢？还能再含蓄啊，就是我喜欢你还是有点直白露啊，这个含蓄呢是藏了三分，表达了七分。你能不能藏去七分，表达三分，同样含蓄呢？还能说，怎么说呢？就说我想你，我想你，这就更含蓄一层。文学啊，作品就容易含蓄。唐诗宋词，唐诗总体是含蓄的，宋词总体呢相对就比唐诗不含蓄或者艳俗一点。我们举例啊，举例李商隐，著名的诗人啊，唐代非常有名的诗人，他为什么含蓄啊？就因为他那诗大部分都叫无题，无题不告诉你啊，无题。这个我们表达一次吧，啊，爱情啊，也许是爱情，也许不是，啊，昨夜星辰昨夜风，画楼西畔桂堂东，身无彩凤双飞翼，心有灵犀一点通。隔座送钩春酒暖，分曹射覆蜡灯红。嗟余听鼓应官去，走马兰台泪转蓬。这是我最喜欢的李商隐的诗之一。你看啊，身无彩凤双飞翼，心有灵犀一点通，非常含蓄地表达了自个儿的情感啊。关键是下面这一句，你看啊，隔座送钩春酒暖，送钩就是猜手里这东西，做一游戏。你说我最喜欢这女孩，好容易跟我离着挺近嘛，还隔着一人，你说这事儿不是凹套吗？对不对？心里别扭，说还隔着是吧？这插着一人，隔着，咱俩做一游戏。好容易盼到下面这游戏了呢。好，分曹什么意思？分组啊，分两组，他还给分到那组去了啊。分曹射覆，射覆是猜谜语啊，就是。后面玩一游戏叫分组猜谜语，结果我心里最喜欢的女孩咣当给分到另外一组去了，我也不敢说。所以呢，下面很含蓄的表达了一个意象，叫蜡灯红。他为什么不说别的呀？他说蜡灯红，红是心里一个很暖的感觉，对吧？李商隐的这部分爱情诗啊，当然很多学者各种说的什么都有啊，就是比如锦瑟无端五十弦呀，到底是说的是什么啊？这个争论不休，但是他都表达了一种含蓄的情绪。比如这个李清照的《点绛唇》啊，下半阙见有人来，袜铲金钗溜，何羞走，倚门回首，却把青梅嗅。这就比较白了，比较俗了。说一看这女孩哈，刚荡完秋天啊，这身上还得有点薄汗。说见有人来了哈。说袜铲金钗溜，这意象特别好。袜铲啥意思？过去说这铲骑铲穿，铲骑就是这马上没鞍子，光着屁股就骑。铲穿啊，说这人这孩子铲穿一棉袄，就是光着膀子穿一棉袄。这袜铲什么意思？这袜子啊，那时候我告诉你啊，他没这个尼龙袜子，没有您那丝袜那么紧绷在上面啊，还有那网眼的啊，他没这个，他那是布的。布的它滑溜，它就褪脚心上了。你知道这意象啊，我不太好用那俩字儿。这个你想，这袜子褪的脚心上，它就比较啊吸引人啊。咱别说勾引人，吸引人。袜铲金钗溜，这脑袋上这金钗还掉下来一半。你想，把那个就见有人来，那谁来的那人给吸引了。他这儿还何羞走，你看见没有？倚门回首。他走就走吧，他还倚着门回着头看一下，还弄一个是吗？还弄一青梅啊，在那吸着，他挺会诱惑的。你自己想，这事儿一点都不含蓄，他假装含蓄，对吧？那你看元曲，那跟宋词比起来，那就更加流俗，就直接了，是不是？《西厢记》啊，那最后第二折，最后了，怨于深啊，枕殿凉啊，就是院子深呐啊，这我这个床上也都凉了。一灯孤影摇书晃，啊，纵然愁得今生至啊，着甚知吾此夜长？
睡不得如翻掌啊，就我睡不着啊，睡不得如翻掌。少可有一万声长吁短叹，五千遍倒枕垂床。你听听，一万声长吁短叹，五千遍倒枕垂床。这人真没有自控力，这张生真不灵。你想在这床上哈，长吁短叹，呵啊嗨呀、啊，你说这夜过得了吗？然后不行还垂枕头垂床，直白露啊，不美不含蓄。所以你像含蓄美就比艳俗美高了一截。再往上走一层，人又少一半，矫情。矫情这生活中挺让人讨厌的啊！你不是我说那人特矫情没劲，啊，没事老跟我矫情。矫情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啊，一种过度啊刻意的要求，常出常规的一种表达，对吧？但矫情在艺术中非常重要，我不做到极致，我这个就没法表达我这个意思。所以艺术家呀。找不着北叔都矫情，你看艺术家，先别的不说，艺术家那发型都跟咱不一样，对不对？艺术家越不成的时候头发越长，为什么？跟这头发较劲啊，头我看到好多艺术家看着怪怪的啊，有的头发要不然就炸着，要不然就反正跟头发过不去，对吧？当他成了啊，这艺术家只要一成了就是变成秃子了。他你不信你去瞧去，那个有成就的艺术家那没头发，没成就的头发长啊。古人很多矫情的作品呢生命力弱啊，所以今人看不着啊。你不是说这矫情，矫情是我认为在所有的审美层面中，矫情中矫情的作品最没有生命力，受众体最小。所以你看古代矫情的作品不多呀，晚清的时候有一种东西叫拔破啊。什么叫拔破？就把一堆子破破烂烂的东西特矫情堆在一起啊，破帖啊，破画啊，这个破瓦残砖烂瓦，什么汉砖半拉砖，瓷器破一口，瓷器不能完整，完整没人要，所以这东西就把这些破破烂烂的东西人扔的搁在一起。拔破不是拔个东西，是虚数啊，就跟扬州八怪金陵八家一样，不是指这个，确切指八家。这东西又叫什么呢？又叫锦灰堆。锦是好东西，灰是被烧了，好东西被烧得乱七八糟，弄这一堆。所以人王世襄先生就引了这个点，王世襄先生的文集就叫锦灰堆。隔了一阵子，那编辑说这书卖得好，您再凑不凑不再出一本。然后老头说得，我再给您来一本，又凑了一点，叫锦灰二堆。又隔了一些日子，这个编辑说您那还有，再来点，说又来了锦灰三堆。又隔了些日子，说老爷子说这书卖的忒好了，说您再给弄点吧。说这王先生就把这所有剩下的全都团在一起，又出了一本叫锦灰不成堆。你看他这四本书啊，一本比一本薄，最后一本叫锦灰不成堆。这锦灰堆就是拔破，残缺不全啊。你别看残缺不全，破家值万贯呢。那么我们戏剧中的表达呢，就是很多都比较矫情。你比如昆曲，昆曲就有点矫情，它所有的东西都弄得它个极致，所以你去欣赏它的时候呢，一招一式、一个眼神、一个手势都要去欣赏。你要是看一大剧情，没什么可看的，很简单，就是要靠的看它这些细节、这些矫情的表达。唐初的诗、唐中的诗技巧性不如唐晚期啊，我们不说别人，就说大家最熟的李商隐。他就被视作唐后期最杰出的诗人，他的诗呢，这个有鲜明独特的风格啊，文辞清丽，意蕴深微，就用点多，很多点呢，你这晦涩，你不懂，对吧？你得找去。你比如无题又来了，无题啊，来时空言去绝踪，月霞楼上五更钟，梦为远别啼难唤，书被催成墨未浓。蜡照半笼金翡翠，麝熏微度绣芙蓉。刘郎已恨蓬山远，更隔蓬山一万重，对吧？你看这诗写的啊，来时空言去绝踪，就现在这人啊，就说了不算，老发短信说我一会儿就去啊，根本就不去，对吧？说话不算数，说你来时空言去绝，你走的时候倒挺快的啊，是吧？那下面这句啊，不用说，月斜啊斜。
在诗歌中都念霞，月霞楼上五更钟，是吧？梦为远别啼难唤，书被催成墨未浓，写的情感啊，书被催成墨未浓写的极好。因为我有这感受，我到现在是拿笔写文章，对不对？我没有电脑，我有时候脑子里躺在床上想完了，我要不爬起来把它写的纸，我第二天早上就给忘了。所以叫书被催成，这书可能是情书啊。墨未浓，就是因为古人更麻烦，他还得起来还磨研墨，人们没法写呀。蜡照半龙金翡翠，麝熏微度绣芙蓉，这说的都是床上的事儿啊。这蜡炬啊，蜡烛照着这个床上啊，金粉翠翡翠啊是翡翠鸟，金呢是颜色啊，这个麝熏啊就是麝香啊，那个你想这个很微妙的感觉。绣芙蓉是指的也是绣的，这个帐子上的芙蓉花，有的时候人说是衣服上的芙蓉花，甭管是哪儿都是绣的。下面这句啊，就我说他矫情了，他说刘郎已恨蓬山远，更隔蓬山一万重。刘郎是谁呢？是指东汉时期的刘晨和远照俩人，这俩人入山采药啊，神仙似的入山采药，遇俩女子。人那有意思，人俩男的进山遇俩女子，要俩男的进山遇一个女子，遇上仨都比较麻烦，对吧？然后就把这俩女子邀至家中，待了多久呢？半年啊，半年以后就还乡了。这半年干什么了？没写啊，不知道。咱别猜人家啊，咱不八卦，咱不知道，对吧？但反正在家待了半年，后来还乡了。后来就用这个点呢，比喻艳遇啊，你们以后就说刘郎怎么怎么着，您就有艳遇了啊。那么蓬山啊是指蓬莱仙境，这刘郎啊都觉得这蓬莱仙境都是很遥远的事情了。李商隐下来啊更矫情地说，他说更隔蓬山一万重。我们现在所说的艳俗啊矫情啊，这些都是中性词汇，一定要理解哈、啊、不是贬义的。那你们会说，你说的这都是虚头巴脑的事儿，我这听不懂。说我告诉你，你看具象绘画啊，倪云林、袁四家，袁四家都有谁呢？黄公望、王蒙、吴镇啊，倪云林啊。倪云林这人呢，就矫情，特矫情，生活有洁癖。你说他有多洁癖啊？就每天文房四宝啊，有钱啊，折腾，真的有大量的佣人给清洗，洗好几遍。门口那两棵树天天有人负责照管看管，给洗树啊，给洗，你那树都给我洗干净。据说这树洗得太勤快，最后给洗死了，对吧？佣人挑回来的水他盯着，他只喝前面那桶水，后面那桶他不喝。为什么？他说那佣人可能放屁啊，一使劲一放屁，后面那桶水脏了啊，矫情。然后他有一个朋友啊，姓徐啊，上他们家登门拜访，那过去啊都留宿，没有旅馆嘛，过去呢有钱人家里房子也多，您在这房子里留宿啊。结果呢他就这个不放心，因为他也洁癖，人生人住在家里又不好不让人家住，住了以后心里还半夜就失眠，就嘀咕。半夜的时候突然听见这个老徐啊就咳嗽了一声，哎呦，就把他着急，急得不行，这一宿都睡不踏实啊，咳嗽以后第二天起来就跟仆人说你赶紧上他那屋里看看他那痰吐哪里去了，快把我恶心死了这一宿。这仆人知道他这毛病，里屋外屋都找不见这口痰呢，怎么办呢？哎呦，就急，也不能说没有，他老让你找，他知道，他就找了一树叶啊，找了一树叶说这痰吐这里了，捏着。哎，倪云林说，哎呦，你千万别让我看见，你看三里路开外，你给我扔了去啊，就扔到三里路开外。这佣人早上去的，回来的时候都中午饭了啊，扔得越远越好。他这洁癖到什么程度呢？他这大半辈子不碰女人，对不对？但是后来有一次，哎，终于看上一歌妓，哎，我觉得这歌妓太好了，终于带回家来了。带回家以后又不行，说你好好洗洗洗，洗完了以后他又检查，他那个检查跟咱这检查不一样，他那是边检查边闻，啊，觉得人还是不干净，说不行，还是有点味儿，您再洗洗，折腾天亮，大家都没情趣了啊，歌妓感冒了。在生活上的洁癖啊，哎，这人就得有癖，没癖啊，他那个作品就不行，所以他作品特别的矫情。枯山水，啊，简约疏淡，画法简疏，一看上去没画几笔，格调天真啊，以淡泊取胜。
他就画的就是他们家那一块太湖流域啊，画的就是枯枝啊、平原呐、啊、竹石茅舍啊，都那最简单的东西，干笔皴擦呀，用墨极简，研一点墨且画呢啊。所以他经常说他是有意无意，若淡若疏，形成了一种叫什么呢？叫荒疏萧条一派。你听听这人这派别，荒疏萧条啊。倪瓒与黄公望啊，吴镇这王蒙成为四大家绝不偶然的。我当年啊碰到这个书画界的这些鉴定泰斗，徐邦达先生、谢志柳先生、刘九安先生啊等等，这些老先生一提起来倪云林，都是那种无限敬往的敬仰，那种高山仰止感觉。我二十几岁的时候就认为这倪云林的画天下第一，是因为老听他们说，我也不知道，就是他们说这画好怎么搞啊，什么天天说这个。后来等了九十年代以后，慢慢有了拍卖，拍卖我就注意看有没有倪云林。倪云林作品不多，很少，偶尔上来呢并卖不出钱去。大家喜欢的还是那艳俗，为什么？这个市场的人，有钱的人都俗，所以作品必须俗的卖得高，雅的都卖不高。在我心目中啊，过去那种院派的那种画画，让那老先生说这都没用，什么七喜全多少喜也没有用，说这个没人要。一说倪瓒、倪云林，哎呦，就说这怎么样怎么样，哎呦，这笔法老道啊，我也不知道什么叫老道，反正就看着还是老道老道。现代人怎么说？这画什么玩意儿？说这墨都没了，这看什么呀？哎，看不了这矫情。所以你看这个时代啊，时代一过去。你按照老一辈那些人，就我上一代人甚至上两代人，按理说他们那些人都是上我两代人啊，他们对绘画的认知还停留在古代那种矫情的范畴。那么西方当代艺术中大部分的作品都是这种属于矫情的，从什么时候开始呢？从十九世纪后半叶开始，我们都知道印象派、野兽派、立体主义、达达主义啊，都是这个印象派、野兽派。你仔细看他早期的作品呢，相对来说还容易理解，越到后期，你比如达达主义、立体主义，对吧，那达利的东西全是歪七扭八的，你说哎呦，这东西起码给我画正了吧，对不对？女王对这个毕加索的理解就是我实在看不清他脸冲哪边，哎，这就对了，这就叫立体主义。西方现代派的作品就是要表达一个观点，就越来越矫情，只有这种很矫情的表达才能让他作品有风格。我们讲了三层了，艳俗、含蓄、矫情，最上面是非常态，也叫病态。病态是美的，病态是一个中性词啊，不是贬义的，就是非常态。但是它有时候确实有，就比在非常态的状态下更加接近于就是你不能接受的那个状态。病态的这种审美一旦被公众接受，它会释放，一释放就成倒金字塔了，全部释放出去。其实这种社会的病态心理，我们古代的病态心理跟西方一模一样，西方也有啊。西方有很多东西你今天不觉得，你比如说芭蕾舞，那不正经跳，拿脚尖跳，对不对？咱跳舞应该拿脚掌啊，啊，你拿脚尖跳那叫什么呀？过去那个西方人束腰啊，把这腰杀的啊，跟蚂蚁似的，跟马蜂似的，中间细腰，两头都大，看着像个哑铃，并不好看，但是他就要这个。你比如在十六世纪、十八世纪的时候，欧洲最独特的艺人叫阉人歌手，这都是在同期啊，看这孩子嗓子什么哪哪都好，不能等他男性的性征出现的时候就给他去了世，就俗称阉割了。然后要他保持男性那个女高音一样的那个声音。十六世纪欧洲也是这样，那妇女啊被禁止在这个教堂唱诗班里和舞台上演唱，于是就由男性怎么办呢？男性就唱不出女声来啊，那只好用这些歌手，男性歌手就是阉割了自己，这不是病态的吗？那么那时候在欧洲吧，就是文艺复兴以后就非常的流行啊啊，在歌剧的这个发源地意大利呢，每年都有，你知道有多少人吗？有5000个男性加入这一行列。那我们的病态首先是什么呢？病态美，缠足。缠足你今天说这缠足多难看，从南唐就开始了，宋代就普及了，明清以后就是我不可理喻，让今天看不可理喻。我看那个过去我的外祖母姥姥那脚都是这样的啊，
不是这样的，就不能这么比划啊，就你们自个儿去看去啊，因为咱那脚窝不成那样，咱那手都窝不成人那脚那样，把那个脚趾头全窝在脚心里。那所有的大学者啊，明清的大学者都无尽的赞美这个缠足，你能理解吗？那有的学者说这脚不仅是缠成一个粽子，什么香软什么一大堆评价啊，还说它得有点味儿，你干你受得了吗？说这那闻着你有点味儿，这是最好的，你受不了了吧，这就是病态。那我们能理解的能接受的病态是什么呢？或者非常态啊，盆景，盆景，中国的盆景没一棵树好好长，全是歪七扭八，越拧巴越好，对吧？你再说我们的金鱼，畸形的，身子那么大，眼睛鼓着抛着望天的，你眼睛不往两侧咋往天上长，这全是畸形。宫廷犬叫北京宫廷犬，慈禧太后老抱那个，那是近亲结婚培育的，那眼睛跟那个先天鱼形一样，眼睛往两边，牙齿稀疏，非常依赖人，所以大家这狗有意思，这老狗跟我亲着呢，它没法不跟您亲，它就认您一个人，别人不认的。比如我们再说一句啊，我们的京剧，京剧，你说中国京剧的最高境界是什么呀？人家说那肯定是梅兰芳的醉贵妃醉酒啊，难办。那梅兰芳啊，你看梅兰芳生活中他就是一个男人啊，你看他跟福芝芳生过这个九个孩子，他前面跟他的那个第一任妻子王明华生过两个孩子，他一生生过11个孩子，非常正常一个男人。但是他去表演的时候，一定哎，对，你说我这不行，我这怎么都不成，哎，他就一定要表现女性的这种是男人的非常态，对吧？那病态美在文学表达中也是一个很高的境界，甚至是最高境界。我们的文学作品最高境界是什么？《红楼梦》吧，不用说吧，《红楼梦》最重要的男主角男一号女一号是谁呀？贾宝玉、林黛玉吧。那贾宝玉是什么？女性美。林黛玉是什么？病态美。这就是中国文学对这个美的最高表达，叫男子女性美，女子病态美。薛宝钗就不行了，不时髦啊，你看上来描写就不行，一上来就说脸若银盆，眼同水杏，你说这脸跟一打银盆似的，现在说俗称打饼脸肯定就不行。你看一说这个林黛玉就是娇袭一身之病，上来就直接描写你这病，那现在你要说这人跟病秧子似的，那等于说人家不好听的，可是人家《红楼梦》曹雪芹上来就把它当优点写了，这就是非常态病态突破了这个瓶颈，它就释放了，对吧？你看《红楼梦》以后啊，男子就追求女性化了，很多小说都这样，包括我们今天啊，小鲜肉，你听这词儿小鲜肉，我第一次听小鲜肉这词儿，我认为说女孩呢，结果没想到是男孩，他肯定不欣赏像施瓦辛格那样，史泰龙那样浑身搜壮八块腹肌的，这个他不喜欢，二头肌全啊都嘟着，他不喜欢，他喜欢都是平滑的，这个每个时代都有不一样。所以呢审美啊，我们今天讲审美四层，审美一定是后天的学习，审美没有天生的啊，人天生不会审美，不知道什么何为美。那么每个人审美不同，所以他每个人如果不在一个系统中，这事儿是不能探讨的。所以你认为很美的，别人说这多难看啊，对不对啊？这东西太难看了，这是你认为美，他不认为美，他认为美你觉得不行，这太低俗了，这我不喜欢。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后天努力的去学习审美，审美是可以教的，以后有机会我会开课啊，但开课一定收费，不收费你不好好学习，就是你要学怎么审美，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那么作为一个个人，你不要拒绝你不懂的美，有的时候这东西怎么那么不好看、啊、你比如最近啊，这个最近非常流行啊，宋代的黑剑展，你现在哎呀这东西美啊什么的一通说，人要不告诉你，你就说这一破黑碗有什么可美的。美是多个层面的，根本不能强求统一，这就是审美的真谛。